各位车罩选择呀，要注意，第一个是材质，第二个是固定。好不容易买一台车啊，所以一定要好好保护它。像我一开始的时候也很希望车子可以保持干净，可是如果你脚常放外面啊，很容易被水痕、水垢或者是一些脏污、鸟屎、虫虱，还有一个我最怕的蜜蜂的排泄物。好像我一开始啊就会买这种铝膜加绒，那为什么会被这种吸引呢？因为那时候看到这个材质，我就觉得说，哎，好像可以反光哦，而且它有加一些绒布，可以保护一些像比如说我们的车体啊那些表层的东西，所以我就毫不犹豫的就买了。就没想到我用了两次，而且平均每一次都用不到一年，因为它这种材质太容易破了。你看像这里是不是破了超夸张的？那这台不是我的车，是因为在外面看到这一台的车罩破成这样，自己有非常的相同的感触啦。好，所以我觉得像这个材质跟这个价钱是非常吸引人的，可是我觉得它耐用程度非常不好。像我第一个就是一扯就破，太用力它就破了。好，先说好这一集不是业配，反正就是自己的心得分享。后来啊，我就是买这一款，那其实它摸起来就有点像是雨衣的材质，然后使用起来还不错，所以来听听看它的材质是什么。这个车罩就是韧性够，耐用度佳。那材质是聚丙烯橡胶，然后里面是布织布，所以它的内层保护也算不错。这个产品啊是在20219月份的时候买的，然后现在是2023的11月份，所以这样子算下来也大概有两年多了。那我知道啦，就是使用车罩它真的很麻烦，因为你回来的时候就要马上把它罩住，然后之后要开的时候又把它掀开来整理，要把它放好。对于一般来讲常使用的人会觉得很麻烦，那当然啦，就是有利也有弊嘛。好，那第二个就是要跟大家说的很重要的就是固定。你看到现在其实是有一点点风，给大家看一下，那一开始买的那个材质啊，它有附送一个旁边的扣环，就是往前面这样扣，跟后面这样扣。可惜啦，因为它那个风力啊，一吹有没有，它还是会掀起来。跟大家讲为什么，最重要的固定是要反正在下面这一个，有没有看到？如果你风再怎么大，它卡得很紧，所以它掀不起来，它就是附这种下摆扣。那这一个呢，右边这一个就是另外一边的那种比较长的拉过来，有没有？那左边这个就是在另外一侧，那你只要就是拉过来之后把它扣好，然后这个再拉紧，这样子。其实你看，有一只猫吼，它竟然我知道我在录影，它在干嘛？不能吃啊！你要出来吗？要出来吗 ？Hello， 要不来？兄弟们，我知道，如果使用下摆扣，其实它很不方便穿过车体的下面，然后扣住，因为它有个距离嘛，对不对？所以后面啊，我会分享一个小小的技巧，然后大家也可以试试看。就以前啊，笨笨的就想要用甩的方式，就是把它掀开，有没有？然后就用力的一甩。那这个东西就是要靠运气啦，就是说，如果你甩得很准，一两次就可以过，然后再过去拉。可是我发现，就是有时候你光在那边甩，甩到就是火气都来了。那对我来讲啊，就是它有一个方式。我本来是想说要拿那种伸缩棍，有没有？我觉得伸缩棍也是一个很好的方式啊。那我要跟大家讲我的秘密武器，就这个卷尺。那这个东西啊，我觉得要怎么使用很方便，你就先把它拉一段，然后对我来讲就是把它绑，有点像是这样，就是稍微就是打一下结，不要打死，就是主要就是让它过去。那我会怎么做呢？因为它的长度啊，我算过，就是大概是180左右，你就可以拉到它。好，你看180左右有没有？它就在这边，那你就把它拉过来，拉过来，拉一直拉，一直拉，有没有？它其实就会被你拉过来的。好，那拉过来之后啊，就很简单，就把这个。当然就先把卷尺收起来，收起来之后呢，你看就可以把它解开，这样子，你看
然后最后呢就把它扣起来。不坏一点就是要提醒，就是如果你买了车罩还是要经常使用，因为如果你假如把一个东西放了太久，或者是可能你停太久没有反复的使用，它的表面可能就会比较会容易坏掉，然后产生一些不好的杂质，然后反而产生的那种裂痕。所以其实你买车罩还是要常使用。那这个车罩跟这个方式就交给大家，然后就是希望你们可以使用起来很顺利啦，很顺心，尤其是最重要就是要保护你自己的车啦。那刚刚讲的这个就是固定啊，那我的经验是如果它是微微的风或者是不是很大很大，它其实没有用下摆扣啊，都还行啊，都还固定起来。那对我来讲就是如果你觉得你可能要多停个几天，你下摆扣就把它扣好，你就不用再担心说它有没有飞起来。那当然如果你有更好的方式，在下面留言跟大家分享，那我也想要知道说它有没有更方便的方式可以把下摆扣往车体这样子往下面穿过去。好，那最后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这个影片，然后分享给你的开车的朋友，如果他只要停外面然后有需要车罩的话，你可以跟他讲说这个影片让你参考一下。那最后呢就是别忘了订阅按赞分享，那我们下次见咯，拜拜。